在这里呢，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：你最喜欢的掌机是哪一台呢？是 3DS 还是 GBA 还是 Steam Deck 还是 Switch？ 要我说啊，索尼的掌机可真的是太科幻了。在那个 MP3、MP4 都需要单独买的年代，能拥有一台全功能的 PSP， 玩到世界上最新的掌机游戏，那绝对是最幸福的游戏时间了。后来很多年之后又补票了 PSV， 即使在它发售多年之后，依然能够感受到它的次世代。不过非常可惜啊 ，PSV 惨淡的阵容没能撑起体面的一生。最终呢，索尼砍掉了整个掌机产品线，只留了任天堂的掌机一家独大。然而今天我买到了索尼推出的全新掌机，在发布之前，估计没有一个玩家能想得到，它的名字叫 PlayStation Portal。PlayStation Portal。Good morning。那就叫你 PSP 好了。我手里面的这一台呢，它是日版的，原本1000多的机器啊，我是翻了2倍的价格才托人买到的，这么得给我3年回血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箱，看外面有什么特别的。正面是一个机器人，反面是一个蜘蛛侠。哎，里面是个灰色的盒子 ，4PS5 啊，它这里还有一个很可爱的小设计，上面有个小啾啾，是那个 PS 的经典标志啊，打开来看一下。哎，它比我想象中的要大好多，而且好轻好薄啊。手感真的是跟那个 PS5 的手柄是一模一样。那我们再看一下箱子里面还有些什么呢？一个 C2C 的线，说明书。它这个给我一种什么感觉啊？就好像一个手柄，把手柄拆开来之后插在了手柄中间，把它给撑开的感觉。就这个设计怎么说呢？高情商，家族式设计。拿出我的 PSP 和 PSV 出来看一下啊！哇！这3代同堂，这个孙子出的太晚了，但也比他们也科幻太多了。手感上的话，我觉得它是要比 Switch 要好很多的。虽然它更重一点啊，但是那个 Joy-Con 的后面这里是平的嘛，但这个是曲面的，所以抓起来就会好很多很多。Portal 它这样子设计的话，优势就是它保留了手柄几乎所有的弧线，你是真的就是抓着它的感觉。比较反直觉的是啊，它虽然比较大，但是它因为没有算力，也没有散热这些，所以说它很轻。我刚刚还想开个机来着，结果我一按到这儿，我还以为这是电源键呢，没想到它藏在这底下了。这个按键是索尼的 PS Link 它自己的传输协议。这里一定要说一下啊 ，PS Portal 不支持蓝牙，所以并不能使用蓝牙耳机，只有索尼自家支持 PS Link 的耳机才能无线连接。不过呢，它还有这个外星科技3.5毫米接口。不过现在还会有随时带3.5耳机的小伙伴吗？充电口呢，它也在这里，这个从下面绕过来插还是有点神奇的。接下来就是最激动人心的环节了，开机。PlayStation Portal 这个名字就很有创意了。当年的 PSP 里面的 P 其实是 Portable 的简写，这个很好理解啊。便携主机当然是掌机嘛，而现在的 Portal 其实是门户和入口的意思，所以它也更像是 PS5 的配件，而非独立的掌机。它整个的使用逻辑啊，都是紧紧围绕着串流的。我手里的这一台呢是日版的机器，第一步不出意外的出意外了，连接出了很多状况，试了几台手机的热点和工作室 WiFi 的5G 和2.4G 的频段都没有办法正常连接，最后我只能用加速器模拟 Switch 开代理才接上了。之后的国行应该会改进这个问题，除了连接网络的这一下体验不太好，其他的方面都是符合预期的。那这一次呢，咱们先用日版尝鲜，到时候国行出了，我也会第一时间体验评测，记得过来看哦。用了加速器加速之后，更新和安装都变得很正常了。登录好 PS 账号，再选中你想要串流的那一台 PS5，就可以进入游戏了。在 PS5 的主页里面，基本上是感觉不到延迟的。先聊一下室内局域网串流的体验吧。工作室的网络环境比较特殊，虽然有1000兆，但是要拖非常多的设备。PS5 为了方便拍摄，也是无线连接的。那这个网络状况肯定是说不上好的，但是 PSP 还是表现出了不错的可玩性，它可以主动唤醒待机中的 PS5。就是 PS5 没有外接显示的设备也可以从待机状态启动，大概是这个速度。但如果是直接启动的话呢，是这样子的。游玩时的延迟，我用游戏里面的计时器试了一下啊，大概可以稳定在50毫秒到70毫秒之间，跟我平时用第三方的串流软件没有明显的差距，甚至画质都没有太大的区别。在网络环境不稳定的时候，也会变得更加模糊，甚至是会丢失一部分画面的。
那最惊喜的就是手柄的体验了，震动和自适应扳机都被保留了下来。画面因为有延迟，所以操作肯定是会受影响的，但是触感和震感不会呀。在玩熟悉的游戏的时候，完全一样的震感会无时无刻提醒你正在用 PS5 玩游戏，但是你却拿着一台掌机，这种感觉就很奇妙了。Portal 如果在非常需要实时操作的游戏里面，体验确实不太好啊，比如说极限国度里面就很难实现极限的操作了。延迟的影响会进一步的放大，老游戏呢也会因为贴图精细度不够，所以串流码率低的缺点也会更加明显。NBA 2K 里面操作会有一些的迟滞，甚至连投篮的时机都很难把握了，基本上是咬着牙玩的程度。但是假如你玩不那么需要实时操作的游戏的时候，那个体验是相当的不错的。比如说《地平线：西部禁域》这个游戏的移动其实本身也做了一点衔接的动画，在跑图对话和简单的战斗中，其实并不会感受到太高的延迟，甚至玩久了是真的可以自适应的。那如果是回合制游戏《博德之门3》，那这种就基本上没有任何的影响了，甚至场景画面都会有主机上面锐利的感觉。战斗因为本身是回合制的，完全不影响操作，体验非常的爽，是真的有那种把 PS5 游戏塞进游戏机里面的感觉。它最合适的还是一些低影响和对延迟没有高要求的游戏，任何与竞技沾边的游戏都不推荐在这上面玩。串流延迟加上网络的延迟，再加上60赫兹不到的刷新率和不稳定的调整，简直是炼狱级别的适应难度。甚至期待中的互联网串流，把它带出去玩，其实也并没有实现。等待我们的只有报错，报错，还是报错。这也是很多玩家对这个产品刚推出预热时候的质疑。如果你的串流体验做不到吊打第三方串流，那不就是电子垃圾？一开始我确实也有类似的想法，但是这段时间用了一下，感觉可能还真不完全是这样。我觉得它和大多数软件串流最大的区别就是易用性，因为这就是一个只能用来串流的机器，所以它的功能设计都是围绕着串流来的。你只需要选中 PS5 连接玩就完事儿了。而且除了串流，硬件设计索尼也是有用心的。首先呢，它是真物理融合了一个 PS5 的手柄，因为是完全一样的设计，所以也不存在游戏的操作问题。这一点是用手机屏幕串流来玩做不到的。比较有意思的是这个触控板啊，因为被一分为二了，所以物理消失了。现在这个触控板呢被挪到了这两个位置，其实挺巧妙的，因为在串流的时候并不能触摸操作选项，所以说用屏幕客串触控板也不用担心误触。更重量级的是，它居然可以客串手柄，在多人游戏的时候成为一个带屏幕的手柄。串流有延迟，那我看电视玩就完事儿了。我试了一下啊，如果真的把它当成纯手柄用，除了更重一些以外，还真就没啥问题。这个时候你再看看它的售价，日版的售价是29980，折合人民币的话大约是1400多。如果参考 PS5 Slim 国行略高于日版的价格啊，如果 PSP 有国行的话，价格应该会在1500左右。1500你就得到了一个手柄加屏幕，合着这套串流方案只要1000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些小 feature， 比如说这个扬声器，它是只能向上发声的，所以它在播放一些环境音的时候，就有点类似 PS5 手柄上面那个扬声器的效果了。那从外观形态来看，我觉得这个设计也是相当不错的，因为它不会像 Win 掌机那样为了适配各种的游戏，把按键设计得很复杂。PSP 很简单 ，PS5 手柄一分为二，插在一块8寸的屏幕上，尺寸既不会像平板那样难以握持，也不至于和手机拉不开差距，比大部分的掌机都要更大一些。屏幕的素质也很不错，亮度和对比度甚至让你第一眼想不到这是 LCD。那这里想要问大家一个问题了，在本世代这么多的掌机里面，你会选择这台 Portal 吗？很纠结对吧？因为这个问法隐藏了一个关键的因素，你得有一台 PS5，甚至这玩意儿还不能离线游玩。我都想不明白了，你一个串流掌机，这个飞行模式啥意思啊？啊？这跟我关机有什么区别啊？我是觉得 PSP 无论如何也不能和其他的掌机直接对决，用好它有太多的先决条件了，它们根本就是不一样场景里面的东西。如果你本身就是 PS5 用户，你应该见过很多 PS 官方推出的配件，什么外壳啦、充电底座啊、支架、耳机啊，甚至耳机还有各种功能形态的好多款。那如果你把它理解成一个纯粹的配件，是不是就合理多了？ Portal 就是 PS5 众多配件中的一个。正如精英手柄允许核心玩家一定程度的手柄自定义，音送的耳机允许核心玩家把降噪耳机带入游玩环境，新的 PSP 也是帮助有更多精力的核心玩家拓宽一点游戏的地点，仅此而已。如果你对它期待太多，它也会更有可能让你失望。
虽然有码率和延迟的限制，但它拥有最宝贵的资源——一整个完整的 PS5 的游戏库。PSV 的游戏阵容匮乏的遗憾，在今天以网络串流的形式被修补了。想想看，真的有点赛博浪漫啊！作为 PS5 启动器，只要之后的国行可以修补网络连接的问题，我觉得它可以完成这个任务。基本够用的码率接近 mini 平板的尺寸，和类似 PS5 原装手柄的手感，甚至还能带出去玩。大把的黑科技总能在你意想不到的地方给你整活。不知道下一次索尼会把它的目光投到哪里呢？ OK， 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记得给我点赞、3连关注哦，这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那么我是 Tilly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